本来我要加95的，给我加成了92，这么久好像只加过1次还是2次92吧，加错就加错，反正不是加成柴油就好了。上次这个马上撞了嘛，我修好拿回来，我发现这个方向盘里面那个油丝又有声音了，然后这个 A 柱应该是安全带的卡扣这里又有声音了。比如说那些减速带，如果斜着过去慢一点过去，它就会哒的一声在这里，跟以前是一样的。去那个4S看看他还能不能帮我搞好。上次他帮我搞好了，这次看行不行。我看到有一些人说店里面搞不好问我上次是怎么搞好的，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搞的。今天我打算进去那个车间那里看看他是怎么弄这个的，好不好？然后还有一个小问题就是这个雨刮这一块没有水，1、2、3这3个问题就是这里了。这个时候应该没什么人了。一个是这个雨刮下面这部分没有水，看到吗？它是隐藏式的喷水，只能有这2个位置喷水哦。我知道，但以前是可以的，有可能会不会是堵了？因为以前堵过一次，堵了它不喷水的，一点水都没有。我找台车给你试一下吧。这里如果没水的话，上面那个印都刮不干净了。你看上面这次就是因为没水。我看一下这个是人家的车那有的，他的有你再喷一下，你再喷一下。非常大。我的那个就是覆盖不了下面这部分，这里没水，而且它这个水量很大。我那个很小，可能有一点堵，但不至于全堵吧。这一块它下不來。這裡是呢度係咩問題啊？入邊可能係個卡扣，你過啲減速帶呢度就突咁樣先，大概呢個位啦。一個係水落唔到呢度，跟住第二個係有 C 異響，跟住第三個係呢個有異響。係啦，登記好了，看看能不能搞好吧。比較少人，今天是星期五，不過馬自達一向是比較少人的。这里有咖啡，有奶茶。我一般来这里就是点一杯咖啡。说先把我的车洗干净，再去搞。我这个车太脏了，已经很久没洗过了。也好啊，就算最后没搞好，洗个车也不错。白色的马上，白色配这个黑色的轮毂，非常好看啊。如果重新选一遍的话，我真的会考虑这个白色。灰色的呢，如果你不经常洗车显得真的会很脏通一下气是吧？是很小，我这个特别小，知道吗？刚才我看那个车它很大那个水，我喷头都有水出来了，那就证明没堵。是。左轮你一压到那个减速带它就会打一声，打，对，就这个位置，我不确定是不是卡扣这个位置。上次帮我搞过了，其实有搞好的，只不过后来这个车它撞过一次配完漆之后回去它又响了。不过现在我就没有听到你说那个响，你开快听不到的。我就在那条路共振比较大，我就听到这里是吗？翅膀共振的声音。有没有人找你搞过这个？这里这个位置响的问题多，这都是这些翅膀共振，或者是那个门边螺丝紧一下就好了。跟锁扣有关系吗？我遇到过几回就调整那个锁扣就没声音。就是里面的线有可能碰到是吧？对，听到吗？就是这个声音。现在把这个气囊拆掉，原地这样打也能听到这种声音。这可能找到原因了，就是两边这2个白色的东西。这边可能声音还没那么大，就这边转的时候那个声音就清脆一点。对。塞一点东西进去，垫一下。
没听到？那就没声音，真没有。没有了，听不到了。那就是那个问题了。如果你们的是这个问题，就可以这样把那左右两个那个白色的，把它固定住，就搞定了。应该都是这个原因了。这个飞度这里要不要跟你再试一圈看一下？去看看吧。让它相后过，一会儿你可以斜一点过，有空间的话，对，它同时过显得几率比较低。现在有时候你故意找它，它听不到了。刚刚搞过之后，出去试一圈，没有听见响。一会儿回去路上看还有没有响。方向盘这个响应该搞定的了，应该搞定了。然后雨刮的，我看看。比原来有改善，这里有一点水下来。好，我现在回到地库了，没响。平时这里100%会响的，在这个，没有听到响了，可能真的搞定了。如果你的同样有这个问题，你可以参考一下，特别是方向盘的这个响声啊，我看到很多评论啊都有这种声音的，就拍到这里吧，拜拜。